美国持续打击东太平洋与加勒比海地区运毒船。美军南方司令部发文指示，其打击3艘运毒船，并击杀船上11人。卫报指出，这是川普政府历时数月打击涉毒分子行动中最致命的一天。本波袭击发生在16日，自去年9月美国开始公布打击运毒船行动以来，丧生人数已来到了145人。根据美联社报道，已知在加勒比海和东太平洋等毒品走私路线发生了42次袭击。美军南方司令部在社群媒体上发布了本周空袭的影片，坚称这些船只运送毒品走私犯罪。情报证实，这些船只沿着已知的毒品走私路线通过，并从事毒品走私行动。官员补充说，东太平洋一艘船上有4人死亡，东太平洋另一艘船上有4人死亡，加勒比海则有3人在一艘船上丧生。CNN 指出，这些空袭受到法律专家和民主党国会议员的严格审视。他们表示，这些攻击等同于谋杀平民，因为美国并未与毒品集团进行宣战，也并未得到国会授权。去年9月，美国军方在对一艘疑似贩运船只的初次攻击未杀死船上所有人后，故意杀害幸存者，引发美国犯下战争罪的指控，进而引来国会调查。